目前，中国的经济增长放缓，成为海内外关注的焦点话题。美国稀缺中国一书的作者马扬和叶文斌说：“制约中国未来发展的最大问题就是稀缺。这种稀缺呢，不仅局限在资源和商品方面，还延伸到了社会还有政治问题层面。”有关中国问题专家把这本《稀缺中国》推荐给国际人士，他说：“读这本书可以让他们了解中共国家主席习近平是为了什么而寝食难安。” 如果你想知道是什么让中共国家主席习近平晚上睡不着觉，那就读读这本书吧。美国之音报道，美国加州大学中国问题专家大力推荐的就是《稀缺中国》这本书。《稀缺中国》的作者一位是美国鲍尔森学院的研究员马扬，一位是 PNC 金融服务集团的资深国际经济学家叶文斌。他们在书中探讨了制约中国未来10年发展的最大因素。 马扬在回答美国《华尔街日报》记者提问时表示，从一开始，中国的自然资源条件就有限。在过去的10到15年，那种极度的资源和能源密集型增长模式，已经对本就稀缺的自然条件造成了巨大的压力。而未来的10年当中，这种增长对未来发展的涟漪效应将变得越来越明显。这本书的前1/3篇幅针对中国的资源稀缺进行了分析。 包括能源和其他的大宗商品、食品和劳动力。不过，马扬和叶文斌并没有把分析局限在这里，他们还把稀缺的概念延伸到了社会和政治问题方面。China still has sort of a 20th century political system that's trying to deal with 21st century problems and society. You can talk about the informational environment. You have an entire generation of people growing up in a society and an environment that's very different from what the political system was used to do. So in other words, you know, for the last 3 decades, the system doesn't need to be, it didn't need to be so sophisticated in sort of managing society, but I think now it has to be a lot more sophisticated. 其实我觉得它的体制从来都是问题，它以前造成的以前的问题，比如说以前在这个三年饥荒，这个国民经济差不多濒于破产的边缘哈，现在造成现在的问题。 中共当局近期开展的反腐运动，以及抓捕在微博所谓造谣传谣人士，马扬认为这些活动背后另有目的。说要抓老虎，还有抓苍蝇，现在看来他们两个都在抓，但是我们觉得这个不光是政治方面的原因，我想也是用政治的手段来开始一些就是经济方面的改革。 他们说，中国水资源紧缺、环境恶化、食品供给不足、地理资源和自然能源有限本身就是很难解决的问题，再加上中共当局过去几年进行的很多基建投资、生产投资和房地产投资，带来很多债务和泡沫增长，而陈旧落后的政治体系都是制约中国未来10年发展的因素之一。 自去年中共18大后，新一届中共党魁习近平相继出台了一系列举措，包括燃起了反贪腐、转作风、硬民意等3把大火，坚持老虎苍蝇一起打，打铁还要自身硬。习近平还公开承认，腐败问题愈演愈烈，最终必然会亡党亡国等。英国金融时报发表评论文章说，不幸的是，在今天的中国，打击腐败基本上依赖于起诉腐败官员，而不是改革政治、经济和社会制度。他们给腐败提供了肥沃的土壤。在这个社会存在的各种各样的矛盾和经济发展过程当中，各种各样的难题很多。要解决这个问题呢，它必须抓住这个社会上这个现在这些问题的一些这个主要的。 或者深层次的原因，如果是从这个经济发展和自然生态破坏来看，中国目前需要的是真正的体制改革。稀缺中国还提到，随着中国人口老化、独生子女政策导致的就业人员短缺、高校毕业生就业难、普通民众难以负担高涨的房价等，都是中共当局应当解决的隐患。